欢迎各位院友收睇，我是你的爱情院长李柱。今日想同大家分享的主题就是爱情的本质其实就是一个价值上面的互换嚟嘅，或者你会觉得咁样讲好似好现实喎、哦。爱情应该系好单纯之系噶。你唔好咁天真啊！其实唔系嘅，你谂真啲，你当同对方喺埋一齐，或者对方同你喺埋一齐嘅时候咧，大家一定系得到某一啲嘅价值喺度嘅。例如系讲紧一个被爱嘅感觉啦，令你成长啦，对方有照顾你嘅能力啦，等等嘅，一定系大家都有一啲嘅价值俾到大家嘅，即系话。在一起呢你一定觉得有某些东西是比单身那阵好的。如果你又或者对方是有一段时间觉得喂其实单身是好过在一起的话呢是但一方呢一定是很快受不住然后提出分开的。那所以说是不是价值上面的互换呢而调返转头如果你想令到对方呢是爱上你是为你着迷的话呢那你要学习怎样变成一个高价值的人。可以做到呢一个嘅价值互换啦。而今次嘅呢条影片呢我会分为两个部分去讲今次呢个主题嘅。第一点解对方会视你为一个低价值嘅人呢第二啦究竟点样先至可以令到对方呢觉得你係一个高价值嘅人呢如果你想快速學習我嘅恋爱技巧可以按旁边嘅一点倍速又或者两倍速嘅观看。嗱返嚟主题啦。点解对方会视你为一个低价值嘅人呢首先呢你要明白两个嘅大概念先嘅。索取价值。同埋提供价值索取价值咁好明显啦就係你想喺对方嘅身上呢得到一啲嘅价值譬如话关注啦譬如话被爱啦等等那提供价值啦仲简单明白啦例如係同你倾偈係轻松啦有趣啦减压嘅那譬如啦之前我同朋友呢倾起一啲佢嘅感情问题嘅咁佢就话啦唉我自己付出所有但好似帮人教仔咁仲要教得唔好俾佢反咬我一口然之后啦我就话啦哇你呢个完全係上戏嘅剧情嚟㗎喎如果你有睇过呢套电影嘅话呢应该知道我笑点喺边一度啦跟住我朋友听到呢一度之后呢就觉得哇好爆笑啦嗱呢个就係好好嘅例子去讲点样系做提供价值嘅嗰个人啦嗱好多人呢喺情场上面一开始呢又或者中途是失败的时候呢都是因为他慢慢变了是索取价值。先讲一开始失败的那种啦。他们往往都希望呢、啊、得到关注。你做紧咩呀点解唔复我嘅是咁扯住对方。中途失败的话呢其实可能起初大家谈得好地地嘅。然后对方呢去到后来开始变得冷淡啦、啊。你就要夹硬喺度搵话题。我有乜乜乜乜想你帮手啦得唔得呀其实呢啲就係索取价值囉。嗱你諗返转头呢起初点解大家係可以升温到呢因为同你相处舒服有趣即係你提供到一啲嘅价值俾对方。但后嚟呢嗱无论头先你係呢两种情况嘅边一种都好啦都有一个嘅共通点呢就係最后你都唔係提供价值嘅而係索取价值嘅。即是你想争取对方的关注在这些人的眼中呢只要我跟他能够延续对话即是我们有进程即是未玩完不知道我顶不顶到嗱，我讲过啦，呢一个是新手啦，同埋一啲低手咧，成日犯嘅错误嚟嘅。有对话，有接触，并唔代表咧系有进程嘅。如果有对话，有接触就代表有进程嘅话咧，咁系咪唔会有陷入朋友圈呢一回事啊？呢啲人有啲都沟通得好频密嘅、哦，但就系卡住喺朋友以上，点能美满呢？明我意思啦，嗱。咁或者你又会话啦，唔系、哦，明明我系提供价值嗰个人噶、哦，但系点解最后好似我变咗一个工具人咁咧？成件事好似好矛盾啊！其实系冇矛盾嘅。另外咧有一种人，哇，好鬼大爱嘅，不断咁去提供价值俾对方啦，譬如话嘘寒问暖啦、体贴照顾啦，全部做足100分啊！但系到最后点解佢都会变咗臭四呢一系就做工具人，一系就做所谓嘅男闺蜜。嗱呢一度咧可以分为两个方面去讲嘅，第一。你投入了一些錯誤的價值通常這些工具人又或者是男閨蜜、啊、他們不斷給了什麼價值呢往往都是物質上面的價值和陪伴上面的價值的物質上面的價值就是對方需要什麼的你就買給他安排給他嗱，理身翻先，不一定話是貴的但是一定是你很貼心啦，或者你很細心去考慮過的一些嘅嘢嘅。譬如話對方是啊冇時間食嘢，去到夜媽媽啦，你就買個糖水給他至於陪伴上面嘅價值就係對方覺得脆弱啦，或者需要人陪嗰陣啦，你就
隨傳隨到，就算當下你的身份是什麼都不是的。那簡單來講，就好像2000年代那些的舊式韓劇那樣，不問回報只求付出。當然其實我不是說你要哇非常之斤斤計較，但是從成敗論來講，如果你這樣持續去做的話，你必然是會失敗的。原因就是我經常說的吸引啊、可得性啊那樣東西。你做這麼多這些東西，最終的目的其實是什麼呢？就是引導對方投資得多在你的身上。投資得多即是對方越難抽離，越難抽離的話即是越想跟你在一起咯。但當你越是這樣做的時候，其實對方是做收穫的那個角色的，其實他沒什麼投資沒什麼付出的，所以結局就是對方是很容易是隨時抽身到的，反而你才是最難抽身的那一個。講到這裡了，如果你喜歡我今天的這個主題的話，現在即刻下面給 like 給我知道。另外呢，如果你仲未订阅我频道嘅话，而家即刻订阅，同埋揿埋隔篱个钟仔，咁有最新嘅影片推出嗰阵咧，你就唔会错过啦。嚟到第二部分啦，点样令到对方咧视你为一个高价值嘅人咧？最重要嘅一点啊，你要识得制造情绪价值。嗱，当然啦，如果你系高大威猛嘅 ，OK， 样靓身材正嘅，富可敌国啊！当然，你系赢在起跑线上嘅，因为你嘅硬价值好强啊！嗱，但系呢个咧唔系本集嘅重点嚟嘅。如果净系靠呢一样嘢嘅话，咁唔使讲任何嘢啦。当然呢一部分，如果有啲位置你可以提升嘅话咧，你都应该尽量去提升嘅。但系呢度所讲嘅，更重要的就是情緒價值。你跟對方相處互動的時候，你有沒有辦法可以牽動到對方的情緒先？你想回頭，現在你跟對方之間的對話會不會變成就是你跟對方報道，你問對方啊你做什麼啊、收工去哪裡啊等等，這些這樣的話根本就是沒有辦法牽動對方的情緒。又例如用剛才上戲的那個例子去講，這裡你製造了一個搞笑的氛圍出來，即是說你製造了樂的感覺。又例如你令到對方可以講起一些傷感上面的感受，譬如說一些他童年不是很愉快的回憶，那這裡呢你就製造了一個愛的感覺。當然你不是說勁到要哇每一句都要做到的，但是在你們大部分的對話裡面，你應該要做到就是牽動到對方某一些情緒出來。當你成功做到的時候，你就會引導對方會想投資得多在你的身上。最基本就是一些時間的投資和情感上面的投資，那就會幫助你去慢慢推進到整件事。至於你想知道怎樣去引領整個遊戲的玩法，在最短的時間令到對方對你愛到是很不能自拔的，那在我的課程《愛情操控術》裡面有很詳細的技術講解的，如果有興趣購買的話，可以參考下面 description 上面的連結。今集講到這裡先，喜歡這一條短片的朋友呢，歡迎免費訂閱我頻道和 like 我這一條短片。如果有什麼感情問題想問的，尤其是關於失戀、復合和怎樣結識異性的話呢，歡迎透過我的社交平台 inbox 我們下次再聽過，拜拜。